成为了星梦娱乐一份子的 JW 王浩儿，这天连同何燕诗、刘子硕、古雅薇、安俊豪、马天佑等做客音乐节目《流行经典五十年》。曾经讲过希望拍古装剧的 JW， 日前终于可以一圆古装梦，以华丽的古装造型上到娱乐大家玩游戏。如果可以拍古装的剧，就更开心了。但是但可以穿那个古装已经非常非常开心，因为那次是那个游戏的娱乐大家，娱乐大家，然后真的鞋都是古装的，所以很开心啊，可以穿、那个。对，但穿起来有没有被想象中就是没这么容易呢？其实 OK 的，我觉得是 OK 的。还有你穿上去那一下，好像那个感觉都不一样啊，霸气，对对对，有霸气的。Stephanie 和未婚夫郑俊宏将会在十一月结婚。Stephanie 透露，姐妹团成员包括陈莹、蔡思贝、赖蔚玲等。不过他们还没想接新娘游戏可以怎么整啊 ？Fred， 距离婚期只剩两个月，即将成为人妻的 Stephanie 也大叫紧张。其实我们还没有就是决定会不会延迟，因为这现在的疫情也是很反复。但是当然希望可以就每一天也是好慢慢的好起来。那如果这个限聚令的可以容许我们搞这个婚礼的话，也会希望在原定的日子举行。那我也看你也举办了你的一个小 party 啊。对，这个是婚前的派对。那我知道 Fred 还没有你的 party 啦，但是你想象中的 party 会是怎么样？想象中就跟一般的兄弟去别的地方，比如说去泰国啊，可以去打球啊，一起玩啊。然后我一个朋友就提议啊，不如我们一般兄弟就去蒙古，去 Mongolia， 就租了一些摩托车，就围着蒙古去玩了。子硕这次就和师姐 Vivian 一起合唱国语歌，还获师姐赞不绝口，真的很开心啊！因为我其实没有想过可以跟古雅薇姐姐一起唱，因为她唱歌超级强，然后又很稳定，然后又她声音很有特色，然后所以其实我很怕拖累她，讲真的，超怕的。没有，我就觉得她真的是一个就是很乖的人，就是比如说她可能会紧张一些些，可是就是我会给她一些小小的意见，然后她就会很听话，就是比如说我跟她说这里的感情可以要再多一点，然后这里要怎么怎么样，她马上就可以做到，我觉得很聪明，非常非常聪明，很有悟性。这集节目以旅行为主题，所以众歌手都会献唱充满外地情怀的歌曲，而安俊豪就选了一首经典歌。其实挑战是非常多，因为这次唱的是《情非首尔》，是李克勤的一首经典的歌曲。其实这首歌是我在 KTV 里面常常唱的，但是其实我唱这首歌的时候，其实我觉得很困难。困难的地方是因为这首歌很重那个柯琴的那个感觉，怎样可以唱出自己的味道，但是又可以保留就是他的感觉，这是很困难。马天佑近年主力发展音乐事业，最近还在社交平台推出了一个名为零号实验室的系列，大唱多首其他歌手的经典作。因为最近在做一个online 的一个企划，就是每两个星期推出一首新的翻唱歌。这些歌曲全部都是我小时候零零年代后我就开始听广东歌以后的一些喜欢的歌曲。对，那我都会在这个系列里面唱，但是最特别的是我会跟原唱一起唱。对，所以我很开心。所以说有没有信心就是突破这个原唱呢？我的原意不是说什么突破，因为重要的特别是因为我们每一首歌都是重新编曲，就是不是用以前的那种感觉。对，所以就算小时候喜欢这些歌的人现在听到也会是完全一个2020一个新的感觉。对对，所以我自己是非常期待，也很开心这么多朋友一起玩这个系列。